7月1日晚，第二季《中国好声音》终于正式开机录播。去年的火爆让第二季《好声音》受到空前关注。近日，微博上出现一条名为“传第二季《中国好声音》即将采取史上最变态保密措施”的劲爆消息。这份堪比世不安检的保密协议书在网络一经披露，便引起众多网友的热议与转载，其逼真程度之高，夸张程度之甚，令人啧舌。据爆料，《中国好声音》节目组为避免再次遭遇上一季的剧透事件，将在本季节目录制现场采取极其变态的保密措施，像代管手机、门禁检查等措施，在节目录制期间仅仅是开胃小菜。在数小时的节目录制过程中，观众不但与剧场外的世界完全失去联系，其自身在剧场内的一举一动也将处于严密的监控之下。该微博透露，现场设有多部高清摄像头以及巡逻安保人员进行检测，最大力度地防止有观众进行偷拍。除此以外，为了避免漏网之鸡，节目组还将屏蔽全场的手机信号，就连工作人员也只能用对讲机进行交流沟通。对此，中国好声音宣传总监陆伟在微博上调侃道：“这份保密协议范本写得不错。”与此同时，他也出面澄清事实，明确表示这些保密措施纯粹是网友杜撰出来的，节目组并未准备这样的协议文本。据陆伟透露，我们并不希望对观众隐私进行太多的干涉，但节目组一定会严防剧透，阻止观众携带录音录像设备进场。他还表示，第二季好声音也希望能够最大程度地保护观众的隐私，不会损害现场观众的私人权益，既要维护演出效果，又要保护观众利益，这就需要节目组多重把关，通过耐心说服和劝导，维持现场的录制秩序。酷六娱乐，一文速递整理报道。